Hi L 的朋友们，你们好，我是 Bella。玉美这个角色，其实她是一个不太善于用语言表达自己的情感的一个女生。她是一个画家，她需要透过画画来表达自己的情感的。拍之前，我也跟导演讨论，因为其实当初他觉得我很适合玉米这个角色，都是因为我以前的背景，因为他想找玉米有经历过的女生。跟张导演合作其实很轻松，他很了解演员的心态、心情，每一天。我觉得他是一个很温柔、很明白事的一个导演。念念对我来说，念念不忘啊，回忆吧。念念不忘的人，我是会说我爸爸。虽然我。没有见过我爸爸，就因为爸爸很早就离世，但是，就听到他以前他是怎么一个人，对，我念念一定是我爸爸。虽然没有见过面，没有碰过面，但是，我爱他。念念不忘。